1、2、3，打过去啊！打过去。超级大白子，在这个茫茫大海，竟然有发现到有人在这边裸泳。小弟13岁罢了。小兰，还有一个什么？哎，没有听我唱哎，还有一个我懂我几个？我忘记了，你讲你是什么？我喜乐。我文和，你到底是？文和是谁啊？节制是他，我是中心。不是中心，是中性。是两三，温和，节制，忍耐。哎，我是米干，要回去嘛？表一下，下去了。有看过跳青蛙吗？不是，这不是青蛙。来，跳不高，跳三高。手这样子开啊，就这样开啊，然后脚就开啊。各位。1、2、3。这边讲拍照，那边要有人打 snooker 了。一个来，来。这是世界级 snooker 比赛。打到1粒3块，手套是最好的。打到1粒3块，你都可以换。2粒，全部上来，10粒打完全部1块。我们的打手是谁3粒。到。又多一个超级大白痴。